我是漳州东钢精密机械有限公司的副总经理啊。我们东钢精机在2006年在福建漳州这边设厂。漳州来说的话，一样是闽南人嘛，因为我们台湾人的话，在闽南这边在风俗啊、人文的部分，还有饮食的部分是比较习惯的。第二个，南靖那边有很多祖籍，我们台湾人很多人祖籍都是在平和，都是在漳州的平和。然后到了以后才发现，真的跟我们家乡很像。